我从临时的床上醒来，焦急地凑过去。没事，我就是怕疼，等一会就适应了。疼的话，吹一吹会好一些吧。于是撩起她的内衫裙摆，扶住她的小腿，一道浅淡长的伤口。我想起了从前一个人在冷宫里待着的日子。林桑怀怕疼，记住了，他吓得赶紧坐着往后退了退。你别趁人之危啊！我知道我纯洁善良，美貌如花，我不紧不慢地吹吹气。他愣住了，不好意思地红了脸。你想多了。我忍不住笑着说，虽然我也挺想趁人之危的。我凌晨出去与暗卫在酒楼里会合，继续部署行动。近日江衡山有什么动作？最信任的2个暗卫京和和精明双双抱拳跪在地上。京和说，殿下一直在林家养伤，五皇子未能寻到殿下的踪迹，以为下毒成功，大肆宣扬殿下已逝的消息。近日在宫中大摆筵席，饮酒作乐。精明说，一切都如殿下所说，安排妥当。我点点头，这2人办事我最是放心。我坐在白日里林桑怀厅画本子最爱坐的座位上，想起他似乎没有把我往3皇子方面想。京和精明，明日将酒楼里的宾客全换成我的人，在林姑娘面前要点明我的身份，还要着重说武帝的恶毒。说罢，我摆摆手让他们下去。2人起身，京和凑到精明耳旁小声嘀咕，殿下抽哪门子的风？之前装瞎是为了扳倒五皇子，现在还装就算了，怎么还要来明天这一出？精明给京和翻了个白眼，怪不得你不叫精明。我同意。他忍不住了，他揪着我的腰带踮起脚骂我。我也忍不住了，我揽过他的肩哄他。京和精明上场了，他在我的怀里笑，仗着我看不见，肆无忌惮。我也乐于继续演瞎子。如果他发现了，我就认错，实在不行我还有黄金万两，给他买衣裳、首饰，所有的画本子，还能从画本子里学习学习。如果他没发现，下次必须得编个什么理由和他一起洗澡。本王的计划真是天衣无缝。我回宫了，临行前把玉佩给了他。江衡山看见我完好无损地回来，吓得没穿衣服就从美人环拥的水池子里跑了出来。我没给他穿衣服的机会，京和精明架着他往殿前一甩。我看了一眼，好小。我使了个眼色，精明扔给他一套薄的可怜的女装，让他避避体，然后喊来父皇。我将这些年搜集的罪证一一摆开。武帝勾结中原外人士也好，在朝堂士大夫里发展反动势力也好，在民间为非作歹破坏皇家名声也好，证据明明白白地摆在父皇面前。龙颜大怒，武帝被押进天牢。与此同时，我坦白我的情况，父皇很是开心的要拍拍我的肩，我躲开了。与武帝勾结的中原外势力蠢蠢欲动，我与2皇子出征。不久之后，我们便顺利平定了一切。我连夜爬进林家院子，林桑怀坐在床边抱着枕头睥睨着，问：你可有什么要交代？他知道了。好吧，我认错。为夫隐瞒了自己的病情，还请夫人责罚。你才不是我夫君。生气还是害羞都无碍，反正我有的是办法骗人。我换他做了御医，只给我看病的那种，还吩咐京和精明一个时辰去通报一次我身体不适，无论如何都要把他骗来。他恨恨地给我把脉，得意地下了结论：回太子殿下，您过于气虚，时日不多了。我笑了，是你给我提供了一个绝佳的借口。我在房里看了一下午的春宫画本，京和精明看我的眼神都不一样了。
晚上，我把林桑怀店中的人全部遣散，方圆几里派了几十个暗卫无死角值夜。原本想好的花烛夜计划，在见到他的那一刻全部被推翻。我没忍住，太猛了。不怪我，怪怀儿长大了，绯红的脸颊，胸前的柔软，细白的腰肢，双腿间的隐秘，还有声声入耳的叫声，简直就是杀人利器。好怀儿，叫声夫君来听听。他叫了，我人没了。我退了太子之位，二皇子政治清明，有头脑有谋略，且心思在国，比我适合。我与怀儿成了亲，两人游历列国。他心思善良，经常救助百姓，采药熬药照顾人都是亲力亲为，又因为医术师成林御医，很快闯出了自己的小天地。不乏来找茬的，可惜碰上我。某天经过一户人家，父亲母亲和3、4岁大的女儿嬉闹的声音一下子烙进我的脑中。我说，我想要个女儿。林桑怀心虚后退，下个月吧。我怎么可能同意呢？番外2，我问我爹，没钱的日子怎么过？我爹偷摸地塞给我1袋银子，泪眼婆娑地推着我往外走。爹，你不要我了吗？林江城拿起了墙角的扫把，我他妈直接连夜逃出京城。倒也不是江恒清没钱了，就是最近我出了点小事儿。不知道哪个天杀的散布消息说，林家养女林桑怀是妖女，能长动植物生命，还拿东风酒楼做幌子，仗着自己的医术发明毒物，而解药又精又贵，为的是日后断了药路，自己的独门解药卖个好价钱。笑死，江恒清这么多钱养我，我用得着从百姓身上刮脂水？真想用我的手和你的脸为你鼓掌到你妈都不认识你。不过你还别说，搞幺蛾子这人有点本事，真叫人在酒楼暗格里发现了些毒物。江恒清偷了些给我看过，我偷着去桑陵山给大哥看过。大哥沉默半晌，你就捣鼓出这种破玩意？我是来问你近来可见过采桑陵果的人？这毒物说简单也简单，无非就是几种烈毒罢了。问题是，这人懂得用桑陵果萃取的精华使毒性香柔香醋。大哥一口咬定是江衡山，然后朝西北角换了声娇娇。很快滚过来一枚小青果。小青果说，那日从树头掉下，正巧掉进一黑衣男子的包袱，跟着他一路来到桑陵山。那人弯腰，他便掉下了。不过他脚踝纹的飞龙，他看得很清楚。飞龙嘛，江衡清脚上也有个，回去找他问问。我和大哥告了别之后，大黄狗老远就冲过来，死死抓住我的脚。老妹儿，带哥走吧。我蹲下身，慢条斯理掰开他的爪子。我大娘家的伙食不够养你，我夫君早看你不爽很久了。大黄狗两眼泪汪汪。不是，我前些天守夜见一黑衣人从桑陵山上下来，包里一闻就知道采了不少桑陵果，看他煞气凶，我脑子一抽就咬了他一口。我怀疑他要来报复我。你怎知他一定会来报复你？街口的花花说了最近的传言，花花是他的小情人。那你还敢跟我回？我是妖女。大黄狗义正辞严，放他娘的狗屁！你是妖女，我还天皇老子呢。好好待在这护着大娘，那人不会来找你的。可惜了，洗白的时候不能让大黄狗作证，不然越洗越黑。请君听狗言。汪汪汪汪汪！江衡清忙着调查酒楼是否有细作，还要去牢里看看亲爱的五弟，晚上很晚才会回来。我点着蜡烛伏在岸上看医书。这毒药我能解，但因为有桑陵果的精华，解起来很麻烦。
还好没有流入百姓之中。你说这人冲着我来为了什么？多半因为江恒清吧。他经商也优秀，做杀手也不在话下。京中明里暗里还有那么多势力，眼红他的人多了去了。现在所有已知情况都把幕后黑手指向江恒山，可他不是早被关押了吗？难道说他的势力也不像表面简单？面对扑朔迷离的案情，我陷入了沉思，然后睡着了。江恒清这狗日的一大早上就勾引我。我在书案上写信让我爹注意些安全，一个不备，他从背后抱起我，让我坐在他腿上，然后紧紧地抱住，头埋在我脖子处蹭啊蹭。我哄小孩似的抚摸着他，明显地感觉他身下某处发生了变化。环儿，他声音很是疲惫，还有一丝丝颤抖。我在呢，你受苦了。我笑了起来。外面的流言让人做了全套证据，百姓相信是情理之中，况且断人要路如杀人父母，他们找上门来也情有可原。还有你啊，你知道我确实通于动植物，但是你相信我，给我把避风头的住处找好了。为了我天天在外查办，还有什么比你坚定不移地站在我这边更幸福的？江恒清抬起脸，轻轻柔柔地吻了我的额头。我将昨日打听到的消息告诉他，他沉默半晌，眸光沉沉。会好的，我随时都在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总觉得他像是在说给自己听。对了，尽管他拉下衣摆，我还是能看见腿上狗的牙印。朋友们，我被绑了。我刚踏出家门就被一棍子敲晕过去，再醒来时，在一个阴暗潮湿的地方，旁边还扣着一只白虎。白虎慵懒睁眼，不屑瞥了我一眼。你嘚瑟个啥劲儿？脚上还有脚链子呢。虎兄，这是何处？一听我会授语，白虎眼睛一下子亮起来，屁颠屁颠往这边靠。我告诉你，你有办法出去吗？我想了想，随地捡了个小石子儿，往高高的窗口外扔。水声，下面有个湖，这还挺适合逃跑的。我不一定有办法出去，但我相信江恒清。当然有，这是江恒山的私牢。听江恒清说过。你怎么没变成妖物？我一边想办法撬锁给他解脚链子，一边问道。本虎铮铮铁骨，咔嗒一声锁开了，白虎快活地伸着懒腰。不一会，江恒清急急忙忙地闯进来，满脸担忧，抓着我的手，上下查看有没有事。他要亲我，我拒绝了。这才不是我夫君呢，我夫君进来一定会抱着我摸摸头的。怀儿，你已经被关在这里1天了，本王好想你，快让本王亲一亲。我无语了，这江小强演技也太拙劣了，贴了张脸装了个声音就骗我。江恒清是不会在我面前称本王的。忘了说了，江小强是我给亲亲五弟取的爱称。我挤出笑容来，我也好想夫君呢，快让妾身好好服侍服侍您。江小强大概没想到，原来林桑怀是个浪荡的女子，居然要和他玩牢房 play， 差点就流下了色批的口水。我看着他忙不迭地拖着自己的衣服，光溜溜的要扑上来，我后退一步，好小。没等他反应过来，我往白虎身后一绕，虎兄，就现在。白虎一跃，江小强来不及闪躲，身子被划拉来划拉去，还得死死护住自己的命根子。顶着江恒清的脸，我还有点心疼呢。见他差不多不行了，我拿铁链子把他铐起来，叫白虎去寻江恒清。事成后，我帮你疗伤，还你自由。白虎长啸一声，绝尘而去。根据这日光变化，我已经在这里和江小强待了3天了。
我尝试过出去，只是这司牢地形复杂，我一时摸不清楚，加上江小强未死，还是跟着他，免得再搞幺蛾子。我饿死了，江小强也快饿死了。江恒清再不来，将痛失爱妃。本王问你。江小强忽然出声，我吓一跳。你怎么知道本王的真实身份的？我掰开指头，毫不留情地数着。你没他纯净，没他温和，没他身材好，他不会在我面前称本王。知道我不喜欢阴暗的地方。江小强叫停。你没发现他有问题吗？你是说他本是皇家人，莫名其妙对我示好，是因为我爹身上有可图？他夜间出行，脚踝上有飞龙，还被狗咬了，其实就是他在害我。江小强点点头。那又怎样？我相信他。说完，我想了想，忽然有些佩服江小强。你这一招杀人诛心使得真好，先诬陷我，再诬陷他，然后我就会和他产生嫌隙，最后我坐实妖女罪名，他也会自责难受。可惜了，我就是相信他，这几天没找到我，估计是忙着把你那些藏得够深的势力一一斩杀吧。江小强气得浑身发抖。合作，你给我指路带我出去，我饶你不死。呵，你饿死也算是折了江恒清一命，两败俱伤也不错。你就那么嫉妒他？不是嫉妒，是讨厌，是恨。你无非是觉得一向被你踩在脚下的人忽然反过来打了你一巴掌，你在为自己用暴力维持的可怜的尊严找借口罢了。不是的，没有他的毅力，没有他的头脑，还是不要自欺欺人。住口！我住口了。帝王家的孩子大多城府深，小小年纪就要承受很多本不该承受的事情，没几个心理正常的，这算是我对他最后的可怜。江恒清呢？他一定独自忍过了很多我无法想象的日子吧。不远处有人在寻我。夫君来了。马车上，我靠在他的怀里，细细摩挲着他的大手。这人找到我之后，除了眼睛红红的抱着我，竟不讲话了。你为什么不理我？我爬起来，抬头委屈地看着他。我怕你疑我。他仿佛比我还委屈，想伸手捞我，又迟迟不敢。我娘说过，心动不如行动。于是我跨坐到他身上，捧着他的脸亲了一口。你很棒呀，你除了武帝势力，摆平了妖女的邪说，在我饿死之前找到了我。我被江衡山设计，不知道怎么跟你解释。我都知道，江小强那小伎俩哪能挑拨成功？他眼神亮起来，抱着我腰的手紧了又紧，温柔地亲了又亲。忽然他声音一沉，江小强是你给他娶的？我愣愣地点点头。为何我没有？夫君夫君好夫君，这还不够吗？我想往前离他更近一点，手一撑摸到了不该摸的地方。温温热热还鼓鼓的。江恒清憋着笑，一看就一肚子坏水。怀儿别闹，回去再疼你。我不服似的捏了捏，仰起头。那你理不理我了？怀儿对为夫深信不疑，我怎么舍得不理？他扶住我的头，压下唇来，一寸寸深入索取，温柔缠绵，一直吻到我喘不过气来。我的江恒清又变成大灰狼了。番外3，江恒清在桑陵山脚下买了个院子，我和我爹娘成为了邻居。我这热心肠的邻居阮薇小姐，3天2头送汤药来给我和江恒清补身子。林江成先生还故作过来人的样子朝江恒清挤眉弄眼。我今天晚上和微微去客栈住一夜，你俩放开玩啊。江恒清笑着应下。我噼里啪啦打着算盘，两眼流泪着计算这俩1个月得去住多少次客栈。江恒清从后面抱住我，
修长的手摩挲着我的胳膊，心疼钱。我瘪着嘴点点头。那我们早日生一个。听着他极具诱惑力的声音，我幻想起三人过日子的场景来。我坐在葡萄架子下，笑眯眯地看江恒清和粉嘟嘟小小一团的娃放风筝，逗大黄狗。爹娘笑着进门，手里摇着拨浪鼓给团子看，也行。于是我和江恒清就在院子里热烈地讨论生娃。你觉得男孩子好还是女孩子好？我撑着下巴，眼睛亮亮地期待着他的回答。江恒清也很认真地思考，男孩子吧。为什么？女孩子不可爱吗？男孩散养，我的剑术打着也上手，不心疼。最重要的是，3天2天送爹娘家里去过夜也不挂念，不影响夫妻生活。好一个恶毒心肠的男人！为了取名字这事儿，我还特意去找了大黄狗。前些天在街口听他们一群狗开了个什么名人圈来着。大黄正在名人圈里高谈阔论，听我这么一叫，优雅转身，狼狈奔来。林桑怀，本公子不叫大黄，叫以风。以风，好名字，圈名。那是，我现在在我们圈是老大。大黄，啊不是。以风得意地摇着尾巴。我瞄了瞄还聚在街口开会的狗狗们，问道：他们叫什么呀？花花改名叫追云了，和我的 CP 名怎么样？其他呀，十里、步摇、瑞元、行简。我点点头，安抚似的摸了摸以风，别灰心，虽然你名字很土，但你人很酷。以风送了我一个大白眼儿。你也有名字，比我还土？不是吧？这文化圈真他妈广啊！我怀着忐忑的心情问我的圈名。你叫绿蝶，整天穿个小绿裙子跑来跑去的。你家那位叫舒晨。区别对待。我回头看了看站在门边眉眼含笑、清新俊朗的翩翩公子，区别对待就区别对待吧。你说我叫绿什么？没听清。蝶。哎，爸爸的好大耳。说完我就跑，满满的扑进站在门边的江恒清怀里。等等，此举意在说明他是人还是我是狗。取名暂且不指望以风了，还得靠我和我夫君来。于是等到晚上，江恒清神秘兮兮地蒙上我的眼睛，抱着我腾空一跃，然后稳稳当当落地。他在我们阁楼顶搭了个小平台，我坐着抬头望着星星，他揽我入怀。夜晚的凉风吹过来，一旁触手可及的树顶簌簌出声。命运真的好神奇呀！从前你还是三皇子，我还是个乡野丫头。他憋着笑，一听就知道又要使坏。是啊，从前我认为林桑怀是完美的仙女，后来才知道她拎不动水，不会女工，特别爱哭，尤其是晚上。我装作听不懂，不服气地反驳：哪里有人是完美的？你也怕黑，也有吓得瑟瑟发抖的时候。你总装作不明白那些公子哥的心意的样子，天天去酒楼招摇。你总是温和地朝每个姑娘讲话，你也会耍小性子，故意醋我。你上次还故意气我，一个人跑去桑陵山，害我找了很久。你能3天不洗头，你和大黄吵架还能让人家占你便宜，可恶！他笑意更深，搂我也搂得更紧了些。可这些又怎样？和我共度余生的人，就该是不完美的。我要过的是凡夫俗子的日子，不是天上神仙的日子。我听得开心，抬头啵了他一口。不够。某人傲娇地摇了摇头，右手开始不安分地游走。你干嘛？他暖暖的气息撩拨着。今晚环儿真美。